大家好，这里是 AI 视听工作室。这节视频讲解一下如何试听阿里语音效果，就是你如果是想单纯的试听阿里语音这个语音的效果的话，不需要这个软件的配置啊，直接就创建一个账户就可以这个试听了。第一步的话，我们就是先登录这个阿里语音账户，点这里，然后就是登录一下，就是用这些淘宝啊、支付宝都可以登录的。那或者是用账户注册也可以。登录之后的话，再进入这个控制台。进入控制台后的话，然后点击这个左侧这边产品服务，搜索这个智能语音交互，搜索智能语音交互，点进去。进来之后的话，就是我们这个就是如果说没有创建项目的话，这边应该会有创建项目就这边有创建项目，或者是点击这个全部项目，然后这边点击创建项目就可以了。反正找到这个创建项目这个按钮，然后就是自己随便填个名字，然后选择语音识别加合成，然后确定。然后这里的话，选择基于场景的选择模型就是选择第二个。选择第二个之后的话，就是选择这个中文普通话就行了，选择第一个默认就可以了。然后右下角点击确定使用，然后确定。确认之后的话，就这边有这个发音人的列表，就是通用啊、客服啊、直播啊、同声这些，就是你想试听谁的效果，点击它，然后这边的话可以调节这个语速、语调、音量，对吧？这边可以调节，然后这边的话可以点击这个试听。从目前来看，创业板显然并未受到严重的影响。这边的话就可以试听了，就是比如说换个配音员，这边再点试听就可以了。这一次交锋，双方都没有占到什么便宜，可以说是旗鼓相当。这边的话就可以试听效果，就是试听效果的话就是比较简单，就不需要软件配置也可以。点击就是春秋时，宋国有一位农夫，他正在田里工作的时候，突然看见一只兔子往大树的方向快跑。这里的话就是这个关于这个阿里云语音的试听的这个教程了。